第二篇，番茄工作法的核心秘诀，把大象装进冰箱的艺术。我的老天爷，上周我表妹跑来跟我哭诉，哥，我用了番茄工作法，可还是完不成任务啊。我问她用的什么任务，她说写硕士论文。我当场差点晕过去。亲爱的，这就好比让一个刚学会走路的孩子去跑马拉松啊。要知道，番茄工作法的精髓不在于做多少，而在于专注地做，把写硕士论文这样的庞然大物直接塞进番茄钟里，就像要把整头大象塞进冰箱，不仅塞不进去，连冰箱门都得被撑坏。记住这个黄金法则，一个番茄钟只做一件事，而且这件事必须能在一个番茄钟内完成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像写论文这样的庞然大物，该怎么塞进25分钟的小盒子里呢？答案就是把大象切成小块，再放进冰箱。来跟我一起想象，你要吃一个大西瓜，是直接抱着啃，还是切成一牙一牙的吃？当然是切块啦。任务分解就是这个道理。但是切西瓜也要讲究方法，切得太大会噎着，切得太小又会吃得满手汁水。任务分解的秘诀就在于找到那个恰到好处的一口量。上周我帮表妹分解论文任务时，发现她最大的问题就是把写论文当成一个任务。我教她把这个庞然大物拆解成可消化的小块。周一，用一个番茄钟确定论文题目。周二，用2个番茄钟搜集资料。周三，用1个番茄钟列出大纲。周四，用2个番茄钟撰写引言部分。周五，用1个番茄钟整理参考文献。看这样是不是可爱多了？每个任务都变得具体可执行，再也不会对着空白的文档发呆了。任务分解3步魔法。第1步，把任务拆到最小，但要保持完整。错误示范，做项目计划太模糊。错误示范，写项目计划书的第1段的第1个句子太琐碎。完美示范，完成项目背景部分，列出项目时间表，确定项目成员分工。这里有个小窍门，想象你要把这个任务交给别人做，如果你能用1句话说清楚要做什么，做到什么程度，那这个任务就分解得刚刚好。第2步，估算番茄钟数量要保守。新手常见错误总是过于乐观。记住这个公式，实际所需时间等于预估时间乘 1.5。比如你觉得要2个番茄钟，那就预留3个。我自己的血泪教训，上周我预估写报告要4个番茄钟，结果用了6个，差点耽误了重要会议。第3步，安排任务要讲究策略，把最难的任务放在精力最旺盛的时段。比如我是早起鸟，就把需要深度思考的工作放在上午，把简单的机械性的任务放在下午精力较差的时候。真实案例分享，我同事老王要组织公司年会，最开始愁得头发都快掉光了。往年他筹备年会要折腾1个月，天天加班到深夜。后来我教他用任务分解法。第1个番茄钟，确定年会主题和预算。第2到3个番茄钟，联系场地和供应商。第4个番茄钟，拟定嘉宾名单和邀请函。第5赴6个番茄钟，策划活动流程。结果他用20个番茄钟就搞定，聊往年要折腾1个月的工作。最神奇的是，今年他居然还能准时下班，陪家人吃饭。避坑指南，别把任务拆得太细，否则光记录就要用掉1个番茄钟。一定要预留缓冲时间，计划8个番茄钟，实际安排6个就好。每天留出1到2个番茄钟处理突发情况，记得在任务之间安排休息时间。进阶技巧，任务优先级排序，使用重要、紧急4象限法。重要且紧急，立即做安排在第1个番茄钟；重要不紧急，计划做安排在精力充沛时段；紧急不重要，委托做货快速完成；不重要不紧急，最后做货直接删除。今日行动，打开你的待办清单，找出最让你头疼的大任务，现在就把它拆分成能在25分钟内完成的小任务。记住，要拆到能立即执行的程度。重点总结，大任务要切片，小任务要具体。预估时间要留余地，难的任务放在黄金时段，记得预留缓冲时间。下期预告，明天我们要聊一个超级重要的话题，为什么你总是忍不住看手机？
我将揭秘专注力的秘密武器，教你如何抵御各种诱惑。想知道怎么让手机从干扰源变成助攻神器吗？记得锁定下一篇。记住，再大的梦想也要从一个番茄钟开始。现在就去拆分你的大象吧。